欢迎收看由咪咕视频和中国移动摩百合为您带来的2021-2022赛季 CBA 常规赛第九轮青岛每日优先对阵深圳马可波罗的比赛。我是本场青岛队的主队解说曾宏毅。目前给出的是两支球队的胜场情况。两支球队呢，虽然上个赛季的排名比较接近，但是这个赛季啊，却是境遇各自不同。现在给出的是两支球队的参赛名单。这场比赛青岛队将迎来李元宇的复出，而深圳队的名单呢，较像上一场比赛来讲没有什么太大的变化。主要还是说回青岛队这一边，其实相较于上一次对阵深圳队的比赛，青岛队的这个名单啊发生了比较大的变化。上一次对阵深圳，尤其是补课关键时刻的发挥，是让青岛队呢遗憾落败。青岛队比较严重的问题是在那场比赛当中并没有把许家涵和杨金萌拿进名单当中，以至于到了最后时刻啊，确实很难有一个人能够挺身而出来限制补课的得分这么的一个状态。从这场比赛青岛队的人员选择呢，肯定是做出了相应的准备，而且在上一场以一个比较大的比分负于上海队之后啊，吴庆龙指导也是在接受采访当中表示自己会在名单当中呢进行相应的调整，来轮换一些状态一般的球员。从这场的名单当中可以看出啊，应该说的是包括过去几场比赛呢，他是占据了青岛队替补后卫，甚至在上一场比赛当中呢把他拿到了首发当中，但是整体的状态呢确实是比较一般。另一提的是上一场比赛青岛在对阵深圳比赛过程中啊，高士尧是砍出了一个非常不错的数据，14分、10个篮板球以及10个盖帽，完成了一个另类的三双。拿到这样的数据呢，也是轰动了篮坛，尤其是10次盖帽呢，也是帮助高士尧巩固了自己在盖帽榜上的位置。他最大的对手呢，其实就是今天的对手大脑沈子杰。目前呢，高士尧的场均盖帽数是3.3次，沈子杰呢是2.4次。今天这两名的内线对决也是本场比赛比较大的看点之一。欢迎深圳马可波罗队主帅邱彪，助理教练郑牛刚。女士们、先生们，请全体起立，面向国旗行注目礼，奏唱国歌。那继续说回这场比赛啊，上一场两支球队的对决，青岛队其实是打出了半场好球。如果印象没有出错的话，在打完上半场比赛呢，青岛队应该是带着5分的领先优势进入到了下半场的比赛。不过那场比赛呢，深圳队的上半场失准情况还是比较严重的。这是一支三分球非常准的球队。当时也是表示啊，深圳队的手感如果完成反扑的话，青岛队其实挺难以应对的。果然下半场的比赛，无论是顾全还是布克，都完全找回了自己的进攻感觉，青岛队抵挡起来确实也是比较费劲。整个下半场呢是输了15分，最后呢是遗憾落败。第一副裁判胡廷胜，第二副裁判宋厚禄，技术代表王卓平。欢迎本场比赛的三位临场裁判员和技术代表。今天这场比赛的防守呢，其实挺难布置的，因为上一次对上深圳队，他们贺西宁呢，由于赛场上的不理智行为，被禁赛3场，没有出战。而这场比赛呢，崔敬明啊，而这场比赛呢，贺西宁已经是解除了他的这么一个禁赛的情况。对于青岛队来讲，他们的外线防守者呢，杨金萌、林伟汉、许家涵防守能力也都说得过去。但是这类球员呢有两大特点，
体重够的可能身高不太够，身高够的可能体重不太够。面对贺西宁这种兼具冲击力以及投射的打法，其实青岛队今年在防守这个点位上恐怕会比较吃力。而且贺西宁呢，结合之前对阵青岛队的数据来看，这名球员对阵青岛队一直都是比较有心得的。上个赛季虽然深圳队没能取胜，但是两场比赛呢，贺西宁场均25分，也都是球队当中发挥最为出色的一个点位。不知道今天如何来针对贺西宁去做出有效的防守。不过从吴庆龙指导赛前的名单来看啊，把许家涵和杨金萌拿到名单当中，一方面呢是为了应对布克，这是上一场出现的问题，一方面呢也是预备着去对位这边的贺西宁。总的来讲呢，贺西宁这个赛季确实发挥的足够出色，到目前为止呢场均能够拿到21分球，而且三分球的命中率呢高达 45.5%。 这两项数据呢是青岛队的防守弱点，尤其是这种三分线外的防守。青岛队今天的名单，许家涵、王瑞泽、高世豪、张祖明、张成宇。今天比较有趣的是，许家涵、王瑞泽以及张成宇啊获得了首发的机会，并没有沿用之前的赵泰龙。深圳这一边，布克、贺西宁、沈子杰、顾全、白浩天，这套首发阵容呢相对来讲就见的比较多了。不过卢鹏宇呢平时可能上场的机会会更多一点，今天白浩天呢是获得了一个机会。青岛队这套首发阵容的改变啊，一方面是让张祖明比较彻底的去打四号位，另外一方面呢就是想看一下今天王瑞泽在三号位上能不能有过相应的表现。这套阵容的主要持球进攻点呢肯定是张成宇。张成宇从上个赛季开始其实比较多的是出战球队第六人的位置，不过本赛季由于缺少持球进攻点位，今天提到首发呢也不是不可以去理解。好的，比赛开始，深圳队呢率先挑得球权，许家涵对位布克，这是一套比较常规的对位选择，也是给了张成宇一个比较简单的防守任务去对白浩天。不过青岛队的第一次防守呢就出现了问题，篮下卡位的过程当中，张祖明呢应该是有推人的动作，被吹罚了进攻犯规。不好意思啊，是深圳队这边出现了推人的动作，被吹罚了进攻犯规。现在进攻球权呢是来到了青岛队这一边，许家涵也没有形成很好的换防机会。张祖明与许家涵做手递手，许家涵呢不具备太好的进攻发起能力，最后球权呢还是落在了张成宇的手上，中距离没有打进。如果青岛队每一攻都打得这么简单的话，其实这个开局的阵容选择感觉不是那么的出色。机会呢是落在了贺西宁的手上，空位的三分球也没有把握住。许家涵的突破想去到篮下找机会，但其实刚才篮下的位置啊有三名防守者包括沈子杰在内，你其实突到篮下呢也很难去完成去终结。接外发球找张祖明，三分球也尝试一记，不过这个进攻篮板呢是被青岛队点到，给到王瑞泽。王瑞泽这个赛季比较亮眼的数据呢是他的进攻篮板场均呢能够拿到2次。不过王瑞泽对于青岛队最大的贡献啊，其实还是应该多提高一下自己的外线投射。上个赛季呢他的三分球命中率高达 48.3%，只不过这个赛季复出之后呢一直没有找到很好的比赛状态。沈子杰站高位，但是沈子杰呢在这个位置没有射程，所以也没有什么太大的威胁。青岛队完成抢断之后打转换的机会，张成宇再分给许家涵，哎呦这一球没选择自己攻，篮下的错位啊已经是被补防回来，沈子杰找到机会
再给到张祖明空位三分球的机会，命中。这个赛季张祖明投的还算是不错，接近 35% 的三分球命中率，这已经是他个人的职业生涯新高了。而且最近四场比赛，有三场比赛张祖明完成了得分的上双，这也属于青岛队夏季啊比较好的一个淘宝的选择。青岛队很好的完成了第一点的防守，扑克这球没有投进，不过前场板呢，这也是青岛队最近经常出现的问题，后场篮板的保护是比较糟糕，给到了贺西宁第二点空位投射的机会，再打进。牛角掩护切入的是高射豪，第一点呢高位没有塞进去，反而是给到了许家涵。这个进攻选择确实是比较糟糕，张成宇突进去，自己的抛投没有打进，深圳队保护下篮板，快速的给到布克前场三打二的机会，这个点呢是落在了顾全的手里。虽然第一节没有打进，但是青岛队的回防速度呢也不是很快，篮下贺西宁抢到进攻篮板，把这球补进了篮筐。青岛队连续两个回合都没有保下篮板，不过第二个回合呢更多的还是退防的问题。王瑞泽比较罕见的外线持球投的三分球依旧没有打进，青岛队开局阶段啊打的还是比较简单，并没有太多人与人之间的连线。何新宁这一球呢也是打的比较简单，想去到篮下挑战高度，青岛队的转换机会第一点没有打进，但是身后的补篮命中。这个分数啊，迟迟还没有加上去。青岛队现在呢，应该是一个5-4，领先一分。今天许家涵上场之后呢，确实没有给到布克比较简单的出手机会。进掩护，申子杰给的压力还是比较大的。布克这个赛季整体的进攻状态还是比较低迷，但是青岛队这套进攻一个比较严啊，这套防守啊一个比较严重的问题，是当高士豪换出去做换防的时候，篮下没有第二点的高度。刚才又是丢掉了本场比赛的第三个后场篮板，再被对手打进。这是形成了换防，错位的机会呢落在了张祖明的手里，张成宇小打大也没有打进。可以看一下深圳队的保护后场篮板，后卫球员是卡人的，这一点青岛队确实做的一般。这也是两名中锋球员今天的第一次对话。申子杰呢并没有把这球打进篮筐，开局阶段呢两支球队的手感都比较一般，更多的单打独斗也是进攻效率比较低效的主要原因。申子杰想突进去造杀伤，或者是想打进这一球啊，但是深圳队这套阵容防守最好的两个点呢全部都在禁区之内。哎呦，大鸟这一次封盖的尝试是不是伤到了自己的脚啊？可以看到他现在步履呢是比较蹒跚的，回放是给到了那次进攻篮板之后的转身强攻。由于这赛季赵一鸣的整体状态还不错，所以说呢沈子杰的场均出场时间只有31分钟，这对于沈子杰保护健康来说呢会有很大的帮助。哎呦，不应该出现的失误啊，虽然这6分球有4分都是贺西宁拿到的，但是感觉今天整体的竞技状态不是很好。不过在第一节出现这样的简单失误呢还是深圳队可以接受的。青岛队进行人员轮转了，换上了杨金萌换上了林伟汉以及赵泰龙。这个人员调整呢可能防守的能力会稍微下降，但是进攻应该会做得更好。篮下高士豪想利用高度啊，但是这球没有打进，给到对手转换的机会，只能提前战术犯规了，犯在了布克的身上。刚才这一球其实打的还是比较明确的，就是想利用高士豪在篮下的高度，刚才也是比较顺利的出手，但是高士豪的手感啊一直都是比较迷离的，从今天来看他的出手呢就选择比较硬，拿下张成宇，也可以说呢是把青岛队唯一的持球进攻的选择换下场了。这段时间呢青岛队应该会打得比较整体，可能会更多的利用一些小配合。给到外线机会，顾全的三分球啊顶着人头进，
9-5。顾全呢也一直都是青岛队的苦主，他的投射能力确实是比较突出，他相对差一点的应该是他的防守。不过这个赛季呢，顾全是打四号位，而且青岛队的四号位呢是张祖明，他的自主进攻能力呢也没有这么的出色。哎呦，青岛队的退防啊，防的稍微有些乱，所有人的注意力呢都是集中在池秋仁这一侧，以至于弱侧的球员完全无人看管。这是让白浩天找到了非常好的空位机会，直接塞给了何西宁，投进了这一记空位的三分球。这两记三分球的投进呢，青岛队需要叫一个暂停了，让我们来休息一会儿。青岛队打到目前为止呢，12次出手仅仅命中2球，也没有造成杀伤，获得上罚球线的机会，这导致于呢打不进，就会被深圳这支比较年轻、运动能力也不错的球队打出比较高效的反击效果。虽然贺新宁第一节比赛出现了2次比较低级的失误，但是打到目前为止呢，也已经拿到了7分球，而且5中3的命中率也不错。换下沈子杰，给沈子杰比较多的休息时间，而青岛队这边的内线也选择人员轮换，换下了高石敖，拿上李元宇。最近几场比赛呢，李元宇的比赛状态也不错，看一下这一对重量级的对决，青岛队能不能占得上风。但是一上来就是一个失误球啊，再一次的失道转换，青岛队连续进攻遇阻，那这个问题其实还是蛮严重的。而且目前派上的这套阵容啊，如果把王庆明拿在场上的话，那么外线的投射能力其实还说得过去。赵泰龙第一点没有选择出手，再给到李元宇，在高位做球，接一下掩护给到林伟汉，小打大的机会，外线三分球命中。哦，这是非常关键的一次进攻啊！不过不知道是不是计分器出现了问题，现在两边的得分呢都没有加上。顾全接高位掩护之后，王庆明的这个大延误防的确实是有些漏人啊，大延误之后呢还是能够让布克找到轻松的出手机会。接高位掩护再给到李元宇，去到篮下非常轻松的上篮。这一次呢，深圳队的防守赵一鸣是来到了上线，深圳队呢也是进入到了青岛队那个怪圈当中。当你的内线球员防出去，其实你的第二高度是不足的，尤其是在对方的五号位打到你的篮下的时候，你其实挺难去做防守的。刚才的这一次大延误呢，很明显是防守沟通的失误。王庆明延误之后呢，杨金萌是完全忘掉了自己的防守人，人员轮换的速度还是比较快的。甚至这边呢又是拿上了杨林一，这对于青岛队来讲呢是一个比较不错的机会，因为杨林一呢这个赛季的进攻状态一般，看下能不能利用好这个时间完成比较高效的防守，从而打出一定的进攻机会。大转换，林伟汉面对顾全啊，没有太好的进攻选择，分出去赵泰龙的三分球。这个赛季赵泰龙的三分球命中率实在是太夸张了，56.7%，目前呢排在联盟的第二位还是第三位。不过这边还没说完，青岛队的篮下呢又是出现了比较严重的问题。这一次李元宇呢是站在篮下，但是防守的注意力呢还是在球的身上，以至于漏掉了赵一鸣。林伟汉中距离再来，如果林伟汉呢作为青岛队的进攻发起者，并且找到了不错的手感，对青岛队的整体进攻呢效果其实是要大于张成宇的，因为林伟汉呢最起码他的分球意识还在。不过布克这段时间的手感来了，
又是命中了一记超远的三分球。这段时间呢，两支球队的手感都不错，不断的打成了相应的进攻，不过杨金萌篮下的上篮是没有打进，深圳队的转换再造成了林伟汉的犯规。林伟汉呢，这节比赛已经是领到了第二次犯规了。作为青岛队最为重要的一号位球员，林伟汉呢，其实他的犯规数是比较多的，因为他每一场比赛的防守任务也比较重，盯防对手的外线持球人，再下护拳。深圳队这段时间阵容调整的还是比较快的，再拿上沈子杰，可能这段时间要去挑战一下青岛队篮下的机动性。布克摆脱的中距离海进，哦，布克现在的手感啊已经完全找回，24-15，九分的领先优势。袁宇站高位，这一次呢，深圳队的防守是出现了问题，从而是给到了洪中化一个溜底的机会，虽然这球没有打进，不过呢自己补篮也命中。一看啊，原来深圳队的四号位是余承春，这名球员的投篮能力确实比较出色，但是他的防守确实是比较糟糕的，感觉拉着一把完全没有任何的必要，你还不如把这球让对手搁进篮筐就算了。而且青岛队的五号位是李元宇，这个点呢最近是在青岛队的胜场当中起到非常关键性的一名球员，如果他的犯规数出现的比较多，那么青岛队将会比较多的使用高士敖，从经验上来讲还是比较稚嫩的。如果这场比赛真的有决胜的机会，李元宇的犯规过多绝对不会是青岛队想看到的。其实这一节比赛呢，青岛队的犯规数还控制的不错，打到现在这个时间段呢才将将犯。不过深圳队仅仅是出现了一次犯规，可见今天青岛队对于深圳队的篮下杀伤做的是有多么的糟糕。接高位掩护再给了王兴林，篮下内传内的配合险些是一个失误啊，不过球权还是判给了青岛队这一边。高士敖一定要在篮下做好接球的准备，他很多时候呢不是黄油手，而是感觉注意力呢稍微有些不太集中，这是高士敖下一个阶段呢需要提升的地方。面对三人的防守，在防守过程当中呢有拉拽的动作，应该是吹在了卢鹏宇的身上。接外发球给到洪中化，再给到高少，第一点呢确实没有太好的进攻机会，再尝试一下自己的手感，磕前框没有打进。青岛队不能把所有的进攻希望啊都寄托在林伟汉的身上，他的进攻履历注定了这名球员的进攻他并不稳定。杨林一错位的机会再给到篮下，不过这球呢第一点沈子杰没有接好，再给出去挑战篮下，这球没有打进，给到青岛队转换的机会，打得快一点呢这应该是一个多打少。洪中化上个赛季出球太慢的问题又是出现了，再给到对手打转换的机会，2-1，不过上篮呢也没有打进，但是青岛队忙中出错啊，始终是让对手打进了这一球，连续的失误，28-17。那么这一场比赛呢，从第一节青岛队就已经陷入到了一个两位数的落后，而且青岛队还处于一个犯满的状态。洪中化空位的三分球机会把握住了。听说小洪这个赛季呢是在三分线外下了苦功夫，而且是在体测过程当中呢投出了不错的数据，看看今天这场比赛呢能不能把自己在训练中的三分手感带到比赛当中。高少再守一个蹲坑，但是以他的防守能力呢其实挺难一防多的。青岛队打转换的机会，不过跑在最前面的是赵泰龙，他的一个持球的结合能力呢确实也是比较一般，不过造成对手的犯规呢就是一个不错的结果。再拿上赵一鸣，赵一鸣和高士敖呢都是国内比较有潜力的中锋球员，
其实看一下这一组的对决呢，也是比较有趣的。到一个高位的挡拆，内维哈进入到包围圈之后啊，其实想再把这球给出去就比较困难了。不过深圳队这段时间犯规数上的是挺快的，这刚夸完深圳队这节犯规控制的不错，青岛队对篮下的杀伤做的少啊，青岛队和深圳队这边抓机会的能力也都不错。比较喜人的是这场比赛赵泰龙的手感还在，已经是命中了两记三分球。这个赛季的赵泰龙啊，是一点空当都不能给，他甚至投出了巅峰赛季都没有的三分球命中率，虽然比赛的样本还是比较小的。青岛队篮下的犯规这就显得非常多余了。一方面呢，是青岛队已经犯了，你的犯规呢将会送对手上罚球线；另外一方面呢，从刚才的动作来看，这个犯规是不是又给在了林伟汉的身上啊？需要在数据上面确认一下。且不说这一球是不是给到林伟汉，反正关键时刻呢，给到对手上罚球线的机会，这很明显啊，就是一次失败的防守。杨林这个赛季的场均得分呢只有 4.8 分，相较于上个赛季下滑了还是比较明显。由于这个赛季呢贺新宁的进攻状态确实更为突出，所以还是由贺新宁呢扛起了国内球员的得分大旗。王兴明兜出去再给到林伟汉，面对于长春啊，这其实确实是一个打的机会。洪龙花第一脚的三分球没有命中，抢下篮板抛投还是没有打进。不过这两次进攻的选择呢，感觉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那么第一节比赛结束，深圳队呢是以30-23领先7分进入到第二节的比赛。让我们休息一会儿。今天两支球队的三分球手感啊，确实都不错。青岛队是10中5，深圳队呢是7中4。但是深圳队比青岛队做得更好的一点是他们的内外连线。无论是布克还是贺新宁呢，都是给到了内线比较不错的传球质量，以至于他们能够比较好的来杀伤青岛队的内线球员。青岛队第一节呢，也确实是吃到了比较多的犯规数。希望第二节呢，在这两个方面呢有一定的改善。布克这场比赛的手感确实是比较出色的，打到目前为止呢，三分球2投2中，已经是拿到了8分，并且送出了2次助攻。申子杰呢，应该还是需要一定的休息时间，所以这个时间段呢，深圳队是拿上了赵一鸣。不过对于青岛队而言，这几名后卫球员啊，恐怕今天的体能负荷是比较大的。现在林伟汉呢依旧是留在场上，看看他能不能延续第一节的出色手感。篮下是错位的机会，但是布克的防守呢确实比较不错，打转换的机会和西宁。青岛队篮下呢没能形成有效的防守，不过和西宁今天这个攻框这一下的手感啊没有打进，确实也是比较的遗憾。今天两支球队的失误数都是比较多的。王启明外线的三分机会，这个赛季王启明呢并没有上个赛季投的那么好，目前为止的三分球命中率呢是不足34%。
上个赛季的开赛阶段，王启明的三分球命中率呢直逼45%，这个差距呢是比较明显。不可能，这个时间段粘球确实粘的比较多，而且是有走步的嫌疑，但是呢裁判一直没有吹罚。他已经是处于一个死球的状态啊，结果运球又继续向前走，这一下是引起了青岛队非常的不满。难道这真的不是一个二运吗？但不可能认为洪中华在防守的过程当中呢应该是有打手的问题，但是各自都有说法。不过深圳队是为了干扰青岛队的进攻，第一时间呢是一个拉人犯规，这样球权呢依旧是在青岛队手里。无球的掩护摆脱第一点的洪中华的机会出来，但并没有给到。赵泰龙的三分手感还在，命中了本场比赛的第三记三分球。哦，当赵泰龙保持这样的手感啊，他能对改变对手的防守阵型起到非常大的效果。看来青岛队今天确实是有个机会。大掩护回去找自己的人，不顾全选择的是外拆，其实空间呢拉的是比较开的。顾全持球自己来吗？中距离的位置，中距离再进。顾全今天的手感也不错，在两支球队手感都不错的情况下，今天比较有几率给大家打出一场比较精彩的对攻大战。站高位做球，再给到王启明。第一点有人防守呢，王启明也不太具备着持球顶人头的能力。高少是被对手完成抢断，青岛队本场比赛的第五次失误。不可突进去。作为外线第一防守点的林伟汉啊，其实并没有跟上布克的移动轨迹，而且高世豪的退防速度并没有这么的快，哪怕再拦下他也完成不了一防多，这是让对手比较轻易的上进了这一球。看一下回放，高世豪还在身后拦下护框的是王庆明，王庆明一个人去面对赵一鸣加布克的组合，想完成防守啊真的是。不过今天高世豪呢打的不是特别兴奋，可能是篮下面对赵一鸣和沈子杰的原因，他并没有选择频繁的在篮下要位，所以打到目前为止呢他在场上进攻端也没有一个太好的感觉。拿下洪中华，想象呢这场比赛已经是砍下了五分，进攻状态不错。不过这个点呢青岛队可能更需要的是外线防守，所以吴指导呢选择拿上了杨金萌。布克的罚球也进，今天布克的手感呢相较于上一次对阵青岛队要好上很多了，打到目前为止呢就已经完成了得分的上双。青岛队高位做球，接掩护形成换防机会，篮下的错位啊，但是林伟汉有些给不进去，强行出手三分球之后呢是一个打板命中。哦，林伟汉啊今天的手感，这场比赛呢林伟汉的三分球呢已经是一个三投二中了。不过换上李元宇，而且李元宇刚才护框的位置啊感觉站的是有些偏移，可能还是外线第一步让对手过得太过于轻松了，这一瞬间呢又让他难以去做一个防守的抉择，站在了一个比较尴尬的位置，还是让沈子杰打进了这一球，并且造成了他的犯规。李元宇呢也是领到了本场比赛的第二次犯规，加罚没有命中，篮板呢还是在深圳队的手中，顾全的出手也没有打进这一球，青岛队这一档的防守呢还是比较幸运。没办法，不想让对手打出相应的挡拆表现以及组合的话，青岛队的外线球员一定不能让对手那么轻易的来到篮下。王启明的进攻又出现失误，这一节比赛呢青岛队已经出现三次失误了，三次失误就是给到对手三次额外的进攻机会，再加上这支深圳队今天比赛的进攻状态又是比较的不错，青岛队想维持一个比较高效的防守数据是比较困难的。给身后沈子杰，不过在这个位置呢沈子杰没有完成加速，所以想让他突进去呢也是比较困难，再到位不可。三分球投进，
40-29，11分的领先优势。不过这一场比赛呢，已经是砍下14分了。王启明的这一记三分球非常关键啊！如果这一球不能予以回应的话，那么凭借着深圳这段时间的攻势，青岛队不知道要落后多少分。依旧是一个7分的分差，这属于青岛队可以接受的一个界限。给到篮下，外线的防守频频出错，赵泰龙第一时间的防守注意力呢，并没有完全集中在对位人的身上，以至于当贺西宁甩开身位的时候，才能在身后去完成犯规，这又要送对手上罚球线了。回放呢是给到了不可顶人的那记三分球，青岛队已经是派出了他最好的防守资源了，但是感觉限制的意义不是那么的明显。其实青岛队现在能够维持一个个位数的落后，并不是在于他防守端做出了多么大的努力，而是这场比赛呢，他的手感还不错。一旦青岛队的这份手感丢失，深圳队只需要打出正常的进攻态势，青岛队就无法去阻挡对手了。这场上的分差恐怕也会变得比较难看。从今天的轮换来看呢，深圳队恐怕不会给到马尔丹机会了。最近呢，马尔丹确实出战的也比较少，不像是上个赛季深圳队内线确实没人，赵一鸣的整体状态呢又是比较一般，马尔丹呢还是打出了比较多的比赛。第一罚命中，何西宁这名球员的基本功一直不错，本赛季的罚球命中率呢保持在 88.2%。 青岛队提前进线，不过还是稳稳的罚中了这一球。现在青岛队又选择把许家涵拿到场上，那么现在场上的阵容呢是杨金萌加许家涵，这个外线组合确实是挺能防的，但他完全攻不了。看一下青岛队怎么布置进攻，核心的进攻点呢应该还是集中在内线啊，包括赵泰龙，包括王庆明这三个点位上。布克杀进去，再把球转出来，贺西宁顶人的三分球没有投进，但进攻篮板呢青岛队运气确实比较差。顾全摆脱一步三分球再出手，没有投进，但是篮板还有，申子杰直接在篮下打进这一球。李元宇呢换出去始终没来到篮下，这样呢又是王启明和对手在争这个篮板。最近几场比赛啊，这样的情形确实见的是挺多的。其实上个赛季吴庆龙指导呢在这种用大中锋的选择上做的还是不错，就是坚决的蹲坑到死，无论你外线投的多么准他都不跟出去。可能也是李元宇的身高吧，让他觉得这样的防守有些无所适从。李元宇身高不够啊，又是被对手在头顶打中一球，45-34。这多亏赵泰龙的手感不错，连续的利用进攻呢稳住比分的差距。王庆明出手比较犹豫，杨继萌杀进去，想做成内外的连线，又被破坏。不可解高位掩护，直接给到顾全控卫的三分球机会，没能续上。这段时间对手的手感一般，青岛队转换的机会能不能把握住呢？王庆明的三分球还是投不进。今天王庆明的手感啊，打转换的机会，贺新宁自己来了。虽然是一脚油门踩到底，但是今天贺新宁的攻框感觉比较一般，这又是给到了青岛队机会。不知道是不是上一场比赛的手感太过于火热了，以至于这一场比赛显得有些无所适从呢。换下杨金萌，其实从刚才就已经看到张成宇在热身了，而且青岛这段时间内线防守呢制高权不够，
让对手呢不断的从你的头顶去打球，这是青岛队完全不可以接受的事情。再拿上张祖民，张祖民虽然今天投的也一般，但进攻状态呢始终是在王庆明之上。这青岛呢接近拿回了自己的一套首发阵容，比较大的区别呢是现在许家涵在场上。哎呦，这还没说完就出现了一次失误，顾全的转换上篮再打进，比赛的分差呢已经是来到了47-34了，13分的分差，难以应对。这场比赛顾全7中3，其实命中率一般，但是他在场上呢就是一个空间的牵制点。张成宇自己来打进这一球，造成了卢鹏宇的犯规。现在啊，青岛需要一个英雄能够站出来，不断的去完成得分，最起码和对手能够僵持住。下半场呢去赌对手的手感不行，或者是赌青岛队找出了更好的防守策略来限制对手的手感。否则现在不断的被对手进球，而自己的手感又找不回，那么这个比赛恐怕半场就要交代。47-37，十分的分差，时间还多啊，青岛队还接受得了。钟子峰再给到顾全，青岛队遇上顾全这个点实在是太爱跳了，今天顾全非常轻易的就可以点飞你的防守。不过顾全呢来到第二节比赛之后，三分的手感下滑的是比较明显，这节比赛呢青岛队的命中率是8中5，由于太多的失误，太多的后场板没有抢到啊，所以给到对手比较多的进攻机会。还是赵泰龙自己来，篮板的争抢保护下来，但是沈子杰在篮下选择把球给出去，张成宇的三分球再中一记，47-40。张成宇已经连续打成两次三分了，看看他能不能成为青岛队这场比赛的英雄。接高位掩护布克，也是针对你高手防不出来这个特点啊，直接在罚球线附近抛了。如果这段时间青岛队的进攻端缓过来了，那么现在比较严重的问题是怎么防守对手外线这几个点。从目前来看呢，顾全自己的手感遇冷，看能不能限制住布克。赵泰龙的手感还在，中距离再进一记，49-42。现在轮到青岛队的进攻发难了，这节比赛呢赵泰龙已经是砍下了7分球，4投3中，维持了第一节比赛呢非常出色的手感。看来顾全今天的手感比较一般，刚才呢又是自己发动进攻还是没有打进，那这一攻的机会呢还是落在青岛这边。青岛队的意图非常明显啊，想做一个高位的守地手，再给赵泰龙去打出一定的空间。可能是赵泰龙这两节出场时间比较多吗？青岛队是想把他的手感延续在下半场比赛吗？这么关键的一个时间段啊，拿下赵泰龙，换上的是王瑞泽，不知道进攻能不能延续住啊。张成宇的三分球不进。不过深圳队这边呢没有急于拿下手感一般的顾全，还是让顾全留在场上。而且布克呢这场比赛的手感到目前为止还没有冷却。许家涵的防守动作比较大，布克呢认为这球自己已经出手了，但从咱们的视角来看啊，这应该是一个提前犯规。镜头是给到了场下的赵泰龙，刚才赵泰龙确实这场比赛呢已经砍下13分了，6中5的一个命中率，确实是青岛队今天这场比赛进攻最为高效的球员。这一次呢确实是结结实实的出手了，不过没有刚才那一球那么好的运气，这球没有点进篮筐，送布克上罚球线。这场比赛青岛队为了布克这个点，专门是把许家涵和杨金萌从名单之外给拉进来了，但是我们也看到效果了，其实还是比较一般。先不谈这两名球员的单防效果，但是
当沈子杰参与到了这组对位当中之后，青岛队确实形不成太好的防守办法。这是由青岛队的内线啊，包括外线的整体的静态身体素质所决定的。其实感觉挺无力的，这个事儿呢很难以去解决。我们只能希望布克呢这场比赛自己的手感慢慢的冷下来。还记得上赛季那时候青岛队内线有达卡里约翰逊，与深圳队呢是打了一场非常激烈的比赛。那场比赛呢布克是狂砍50多分，就是他的手感打开了之后，青岛队完全限制不住。篮下单打的机会，赵一鸣照的不错，青岛队这一球呢还是没有打进。大转换201把球给到底线，三分球没有命中。贺新宁啊想从身后完成补篮还是没有打进，今天的攻防感觉确实一般。张成宇打追身给到张祖明，其实这一组呢是一个错位，可能张祖明对于自己的持球呢也没有那么的有信心，没有选择自己攻。接高位掩护篮下的机会，高世豪啊还是没有把握住。你这球没法去夸贺新宁切球切得准，你只能说高世豪接球之后呢他的准备动作球还是在下面的，他这个进攻习惯呢有些像流川星。中距离命中，王睿泽上场之后呢命中一记中距离，这也算是续上了青岛队之前的手感。在沈子杰下场之后呢，这支深圳队无法发起有效的内线进攻，随着手感的下降，其实他们的进攻呢比较的不稳定。又一个前场篮板哦，青岛队今天的这个后场篮板丢的呀。篮下了强吃，赵一鸣造成了青岛队的犯规，获得了上罚球线的机会。你这么个丢后场篮板的打法，你是无法拿下这场比赛胜利的，无论你今天的手感有多么的出众，因为你是给到对手大量的容错机会，他们可以不断的尝试自己的手感。打到目前为止，深圳队已经出手41次，而青岛队在出手数上就和对手有差距。而篮板数呢，你别看深圳队仅仅是领先了3个篮板球，这跟他们的手感有关系。第一发命中，51-44。两发全进，深圳队的领先呢是来到8分。不过还是和第一节比赛一样的结论啊，今天这场比赛青岛队的进攻手感不错，一直通过手感呢紧咬比分。张成宇的出球呢还是比较成问题的，篮下的强打没有打进，这次进攻篮板呢是在青岛队这一边，张祖明的进攻啊没有打进。王维泽的中距离再命中，连着两记中距离啊，帮助青岛队一直在僵持着比分。王维泽没有上个赛季这么出色的三分手感，哎呦，又丢一个篮板。不过这一次是一个劈头盖脸的大帽，青岛队打转换的机会。宁远汉的速度还是比较快的，不过深圳队这一节比赛控制犯规控制的不错。打到这个时间段竟然还有可以通过犯规来进行战略性延误的能力，刚刚反满。不过接下来青岛队可以杀内线杀的比较果断，赵一鸣呢他的体重摆在这儿，其实他的横移有限，他在篮下也挺难去完成一防多的，看青岛队能不能把握住。张成宇接掩护内线形成错位，但没有给王维泽点一下，再杀篮下想顶着赵一鸣完成终结，虽然这球没有打进，但也是阴差阳错的点在了高世豪的手上，这球勾进，52-48，四分的落后啊，确实是可以接受。兜出来，深圳队的失误，这样进攻球权呢依旧在青岛队这一边。相较于深圳队，如果青岛队这一攻攻的比较快的话，啊，好像在最后一攻的时间也不是特别多了。看一下回放，内伟汉的防守呢还是比较卖力的，
不过杨林一认为这一球球权最终应该还是判给深圳这一边，他认为林伟汉在倒地之后啊，对球有过触摸，不过裁判还是认为这一球的球权呢应该落在青岛队的身上。这届比赛青岛队出现了五次失误，但出现了五次失误还能把比分迫近到现在这么一个局面，这代表青岛队这一届的手感确实是有过出色。接高位掩护，张成宇再分出去，王瑞泽的三分球命中，王瑞泽打进了一粒非常关键的进球。不过三分球呢是掐在了深圳队的身上，打进这一球之后呢，场上的比分是来到了52-51，领先一分。如果王瑞泽能够及时找回自己的进攻状态，对于青岛队来讲这是非常大的助力。这段时间呢，高世豪的篮下要位还是做得不错的，虽然球呢一直掌控在张成宇的手里，他一直给不进去，不过呢由于他在篮下的牵制，总归是给青岛队的外线球员啊创造了一定的空间。这一节比赛青岛队的三分球命中率是8中5，如果能够保持这样的手感，并且深圳队的手感并没有完成复苏的话，其实这场比赛真的是比较有获胜的希望。现在重点呢是参与到这次防守当中。其实这个时间段啊，回放应该是要给到王瑞泽的，果然他是这一节青岛队非常重要的进攻者。单节比赛呢已经是拿到了7分球，而且几次关键前场篮板的争抢他也是提供了相当多的助力。作为上个赛季比较可惜的二年级秀，王瑞泽呢非常需要一个稳定的赛季来发挥自己的表现。申子杰和布克之间的联系，最后比较赶的抛投呢也是没有打进。那么半场比赛结束，深圳队呢是以52-51领先青岛队一分，进入到了下半场的比赛。让我们休息一会儿。
好的，回到比赛。青岛队呢，半场正进去了十几三分球，打出了非常高效的一节比赛。对于青岛队而言呢，这个半场最大的任务是要控制住他们的，是要维持住他们的命中率。毕竟目前呢，保持一个领先的状态是非常不易的。深圳队上来的第一个回合就出现了失误，看一下这球怎么判啊？这球呢，只是给了一个普通的犯规。右侧高位的掩护，王庆明。这场比赛呢，王维泽的手感不错，所以在这个时间段呢，还是获得了留在场上的机会。郑成宇尝试了一记三分球，没有投进。其实这是一个反超的好机会，那个点呢，他处于空位。再给了护权，快速转移底角，贺新宁的三分球没有命中。但是青岛队的老问题啊，后场篮板的保护，上一节比赛呢做的就比较一般。这次想拖到篮下找机会，但是感觉呢深圳队的比赛状态确实是比较一般的。王维泽的三分球没有投进，双方呢在这一节刚一开始的时候都是给出了一些比较一般的讯号啊。青岛这一边的是进攻手感，两次空位三分球的机会都没有把握住，而深圳这一边呢感觉稍微有些心不在焉，尤其是顾全差点是连续出现失误给对手机会。感觉这一节的主题呢是谁先能找回自己的进攻状态，谁就会比较容易的占据场上的主动。建护布克的抛投再进，近框端的抛投啊一直都是布克的绝活。54比51，青岛队这球的轮转速度还是比较快的，但是深圳队的防守轮转做得更快。大鹦鹉回追，知道啊这球不会轻易的给到你的篮下。王维泽的中距离没能续上之前的手感，保护下篮板，再给到布克。再接高位掩护，但是顾全呢卡的那个位置不是特别的好。顾全突分，哎呦，这球的选择啊，其实比较明显，他是想给到底角，但是呢，卢鹏宇他的进攻站位他是选择向上提，这又是出现了一次失误。顾全今天的比赛状态啊确实是比较糟糕，但是作为球队当中的老将啊，我们应该相信他的一个调整的能力，所以青岛队呢并不能对于这个点呢掉以轻心。换上上半场青岛队手感最好的赵泰龙，还能不能延续上半场的手感？其实赵泰龙的上半场出场的时间还是蛮多的，作为一名老将，他体能的负荷可能会比较明显。何西宁扑的还是比较及时，青岛队的机会最后出在了林伟汉的身上。本身啊，这个点就不是特别好的终结选择。青岛队整体的进攻呢，传导球是做到位了，但是呢，很多进攻机会都是被这么传球给破坏。最起码倒数第二点，王庆明那个点，其实出手呢就是一个不错的选择。青岛队再守一个联防，但是被对手轻易破坏。只不过今天深圳队的攻荒感觉啊确实一般，几次篮下的简单进球呢都没有把握住。今天可能幸运女神啊站在青岛队这一边。简护林伟汉三分球再出手命中，好球，双方打平，54平。如果林伟汉能够延续这样的进攻手感，延续住啊，不仅仅是这一场比赛，那么对于青岛队后面的比赛呢也会有很大的帮助。接高位掩护，顾全空位的三分球终于有了。还是说啊，虽然今天顾全的状态一般，打到目前为止呢应该是一个11中4的命中率，但是青岛队呢不能轻易的去放掉这一点。
三个人全部都集中在了禁区之内去做防守，以至于顾全呢通过空切已经是来到另外一侧了，都没有发现啊顾全位置的改变。这更多的还是青岛队的一个防守失误。在高位做球，王启明的机会，但张成宇第一点呢是没有发现，选择单打吗？直接是被布克完成抢断，大转换的机会来了。贺西宁啊，今天在篮下的终结真是给青岛队机会，还是没有上进。57比54，赵泰龙转换想做一个中距离，但是转身之后发现自己投不出去，再找这边高少的时候已经比较晚了，抛投还是没有打进。深圳队的手感啊确实比较一般，但是青岛队的失误包括一些进攻的选择确实是比较糟糕。这次两名内线球员呢全部站在篮下一前一后，顾全呢站的是更靠上的位置，这还是针对联防的一种破坏的方式。只要内线站人啊，其实这个联防的阵型就一定会发生改变，更不用说进攻能力比较突出的顾全和沈子杰了。青岛队在进行人员的轮转，拿上洪春华，其实今天在场上的进攻感觉呢也不错。在刚刚过去的时间段里呢，顾全已经命中了一记三分球，这又是送顾全上罚球线的机会，两罚全进。这场比赛呢，顾全的得分也已经完成上双了。虽然手感确实一般，但还是那句话啊，一个场均接近20分的国内球员，你选择放空他这一点肯定是不理智的。不过同样，今天放空林伟汉难道就是明智的吗？林伟汉打到目前这个时间段呢，也已经是砍下了14分了。本场比赛命中的多记三分球，成为了青岛队的外线进攻核心。而且其实呢，在对阵江苏的比赛当中，林伟汉就展现了非常不俗的外线手感，这对于青岛队来说呢是一个非常好的机会，看青岛队能不能够把握住了。两罚中一，从罚球来看，今天古泉确实在外线的投射上没有一个太好的手感。接高位掩护，再给到林伟汉，这个点啊，现在追的是比较紧了，而且是选择急掩护，没有绕掩护，这是开始尊重林伟汉的投射距离了。打掩护，给到底角的洪中化，压哨的三分球打进。60平。随着一段时间的调整之后，青岛队的三分手感还在继续，布克追身的三分球也没有打进，大转换的机会再给到洪中华上篮再打进，62比60，青岛队完成了比分上面的反超。哦，这一下是给深圳队出了一个大难题啊，这给人的感觉呢非常像是第一节比赛，那时候呢青岛队机会是出来了，手感一直把握的不是很好，不断的在吃到青岛队的转换机会，而现在吃转换呢来到了深圳这一边。对于青岛队来说呢，这套阵容其实维持下去就比较不错，林伟汉今天进攻状态在线，他的防守能力呢本就是青岛队后卫线当中属于不错的，而且赵泰龙呢由于这么好的手感，对手肯定不敢放，洪中化如果能够延续这样的出色手感，那么青岛队外线有三杆枪，那么从而呢也会给内线的球员打开通道。关键球员是给到了林伟汉，今天他的一个手感啊确实是足够出色，在对阵江苏拿到15分之后呢，这场比赛也已经来到了14分，而且很有机会是打破对阵江苏那场比赛的一个赛季得分记录。
六中五的一个投篮命中率，四助攻，三个篮板球。我一直能够保持这样的手感啊，还真的是挺希望林伟汉能够打球打得稍微自私一些。洪中华顶替王红出场，作为小将为数不多的亮点比赛啊，希望他能够维持住状态。7分08秒，洪中华在跟布克这个点，他的身高体重肯定是没问题的，但是横移速度啊，急眼呼这一下还是给到了机会，上篮得手。在过去的一分多钟，青岛队是打出了一波8-3。高烧一直要位，但是被对手防的比较严啊，林伟汉不太敢轻易的把球给进去。张祖明这球起的速度相对来讲还是慢了一些，打转换的机会给到贺新宁，是这一次上篮把握住了。今天影响贺新宁进攻效率最大的方面呢，就是在于他篮下攻框这一下。赵泰龙的三分手感还在，65-64，三分球再进一记。赵泰龙这场比赛的个人得分已经是来到了16分，4中4的一个三分球的命中率。错位了，果断的给到篮下，沈子杰啊去打洪中华，确实是更为稳定的一个点，上反篮再打进。双方这段时间比分交替上升，又形成了第二节那段时间的对攻局面。现在防守只是一个很小的方面，谁能够稳定的把球塞进篮筐啊，才是更为重要的。对手啊已经选择用高度出来延误你的进攻了，其实这球塞给高世敖尝试再打进一记，对于你外线球员啊再持续得分会提供很大的帮助。张成宇出球这一下的选择呢，总是稍微有一些问题。当然上个赛季他上场的更多的任务是成为球队的终结点，这个赛季呢由于亚当斯不在，或者说小外援不在啊，球队缺少一个持球的进攻点位，他需要承接起大量的持球任务，就会暴露出他这种传球选择的问题。深圳队还在保持一分的领先，那由球掩护这一侧选择这个时间段给沈子杰，不过等来到篮下的时候这个距离啊已经偏远了，大转换的机会，洪中华这球没有上进，也没有造成对手的犯规，直接是被扑出界外。不过青岛队再一次的完成抢断，直接给到篮底的洪中华。赵泰龙没有选择用扣篮终结进攻，而是选择了一记朴实无华的上篮，这样青岛队再一次完成了比分上面的反超，67-66。加油，深圳队！要是以赵泰龙之前的身体素质来讲的话，这一球无疑会是一记非常精彩的暴扣。老人家呢，更多的还是珍惜身体的使用。布克的抛投再打进，青岛队这次防守的沟通呢，还是给到了布克太多的机会。打转换上篮没有打进，保护下篮板，这样是给到对手转换的机会啊！连续两个轻松的得分机会都没有把握住，布克上篮再打进，让青岛队呢又是处于了落后的局面。林伟汉打追身的三分球没有投进，这样将会再吃到一次转换。布克这个身体的控制啊，造成了林伟汉的犯规。那么林伟汉呢，应该是吃到了本场比赛的第三次犯规。不过打到现在这个时间段，作为一名后卫球员吃到第三次犯规其实是可以接受可以理解的事情。其实林伟汉的那两次上球非常精彩，对于赵泰龙来说呢，无非就是原地起跳把球搁进篮筐这么简单，但就是把握不住，这又是送对手上罚球线。哎，这球呢并没有吹罚投篮的犯规，不可持球攻，中距离再进，你这是给
到了布克很好的养手感的机会。72-67，李元宇在高位面对赵一鸣，但其实如果赵一鸣这个点防得聪明一点啊，往回去收会形成更好的效果。不过回过头来呢，篮下的防守者变成了顾全，对于李元宇来说呢，这也是一个大打小的好机会，也把握住了，并且造成了对手的犯规，获得了打三分的机会。这球赵一鸣防得足够努力，你平时啊想看到赵一鸣完成一次三分的封盖，是非常难的。不过这也代表青岛这段时间确实攻得比较有自信，尤其是赵泰龙这个点，感觉出机会就敢投。这样换下布克，对于青岛队来说呢，终于可以在防守端呢长呼一口气。但是深圳队换下顾全这个点呢，确实也是本场比赛深圳队发挥最为糟糕的一个点。换上的是于长春，于长春这名球员呢，防守端能够提供的贡献也不多，现在就看进攻端贺新宁能不能带领这支球队再完成一些得分，这样青岛队的防守呢比较的容易去布置。想做一个手递手啊，又是一个失误，转换上篮，洪中华再打进，62-72-71，一分的领先。杨林一借高位掩护，第一点呢没有选择给到篮下，这边是许家涵险些又完成了一次抢断。青岛队打到现在这个时间段啊，一些防守的选择做的还是比较不错的，尤其是看对手现在是换上了一套一个首发四个替补的这么一个阵容，确实也是抓住了很多对手感觉磨合不是非常默契的传球契机啊，形成了比较不错的抢断。这是给的赵一鸣的阻挡犯规，进攻掩护犯规。72-71，看青岛队能不能领先进入到最后一节比赛。接高位掩护，赵泰龙把球分出去，许家涵在这个位置啊没有投射威胁。王庆明突进去面对赵一鸣，这球打的还是比较费劲。其实于成春呢刚才在外线的重心呢已经是被晃动成功，青岛队直接打一记三分球或许会是一个更好的选择。于长春的中距离投的实在是太过于偏离了，赵泰龙撵进去再给到王庆明的三分球命中，74-72，青岛队再一次完成了比分上面的反超。王庆明这场比赛的三分球命中率呢是4中，今天糟糕的是一些在三分球和突篮下这两者之间的进攻选择。这是给到了赵一鸣错位的机会，但其实旁边的袁宇跟的也是比较紧，这是明显感觉到啊，杨林一这段时间带领球队的进攻做的并不好，而贺新宁呢更适合作为球队的第二持球点，用自己的投射呢帮助球队来打开空间，还是选择把布克拿到场上，这也是这场比赛深圳队的一个进攻的灵魂性人物。没有接好手递手，这球确实给不出去，徐家涵啊一直在防布克的接球，在这方面他做的不错，抢突篮下，这就是完全属于青岛队的防守做到位了，但是对手的手感呢就走到这儿，你没有什么太好的办法。74-0，直接是给了布克一个违体犯规，青岛队两罚一掷的机会。吴庆龙指导呢是为了球队的胜利，第一时间呢赶紧来劝诫了一下替补队员在替补席上的情绪，避免肢体。是到技术犯规啊就有些得不偿失了。这段时间呢于长春在场上的发挥也确实是比较低迷，之前的两场比赛呢是拿下了于长春，选择了孟翔，但是孟翔的状态呢也是比较一般。上个赛季呢这支球队比较缺少五号位，但是在这个赛季赵一鸣找到了相应的比赛状态之后呢，这支球队呢又改缺四号位，
顾全下场之后，上场的无论是余长春还是孟翔，给大家形成的效果呢，着实一般。不可是被吹罚了一次违体犯规，青岛两罚一掷的机会，两罚一掷全打进。那么对于青岛队来说呢，将再一次的占据比分上面的领先。第一罚没有命中，今天啊其实并没有给到许家涵太多的出手机会。这名球员呢在青岛队当中的定位啊，更像是一个比较另类的防守型控卫。他在场上的任务呢，可能就是把球权过渡半场，然后交由球队的核心控卫去完成进攻。拿上王瑞泽，拿上邵英伦。哦，邵英伦是本场比赛第一次出场。青岛队的四号位还有张祖明可以选，真的要使用邵英伦吗？因为最近几场比赛邵英伦的状态确实是比较糟糕。空中化给到李元宇，突进去转身利用机动性打了赵一鸣一个。两位重量型的选手啊，其中一位竟然被另外一位用机动性打了一个，看来李元宇更像是一个灵活的胖子。给的是深圳队的进攻犯规，应该又是赵一鸣在争抢位置过程当中呢没有注意自己的手下动作，这样青岛队呢保持一个两位数的领先，这也是逼迫沈子杰呢提前上场结束他的休息。这场比赛深圳队真的想拿下，沈子杰一分钟都歇不了。不过让人印象比较深刻的其实是第二节布克和沈子杰的几次连线，而那段时间呢在场上的中锋球员是李元宇，是为对手打成了好几个。看青岛队这段时间能不能延续保持住自己的防守，李元宇利用自己柔和的手感在篮下再打进，78比74，四分的领先优势。青岛队在过去的三分钟啊，是砍出了11比2的一个比分差。整体的情绪是到位了，但其实许家涵的这次防守啊，显得没有这么必要。这又是宋布克上发球线了。以弱胜强，很多时候呢要看你细节的发挥。就目前来看呢，像许家涵刚才那次犯规呢，其实就可以完全不用给，考验对手的运动战得分嘛。毕竟对手呢已经很长时间没有行之有效的来解决青岛队防守的方式，当然这也跟他们的手感下滑呢是有着绝对性的关系，因为青岛队呢一直保持相同的防守策略。拿下错位的机会，但发现是邵英伦呢，这球确实也不敢给。青岛队出界，进攻球权呢是在深圳队这一边。由于现在林伟汉不在场上，青岛队的进攻发起者是洪仲化和许家涵，那么这两名球员的传球能力确实也是比较糟糕的，所以这段时间的进攻呢更看是个人的能力体现。布克想做一个篮下的脚步，但是面对两名比他高的球员的关门，你这样的进攻选择啊，无疑是在给青岛队机会。许家涵持球过半场，直接突进去，想做突分，给到王瑞泽，再给到弧顶李元宇的位置，三分球磕前框，比较可惜。那么三节比赛战罢，青岛队是以78比75领先对手三分。进入到第四节的比赛，这一节比赛啊，青岛队无论是进攻机会的把握，还是后续防守的延续性做得都不错，这样也是给青岛队这场比赛一个胜利的机会。让我们休息一会儿，迎接第四节的比赛。
好的，回到比赛，整个第三节呢，青岛队是展现出了非常好的比赛状态。看一下关键时间段，青岛队将会选取一个什么样的阵容呢？对于这场比赛呢，青岛队其实最难挑选的是他的五号位。如果你换下高世豪的话，真正的高度呢下降的是比较明显的。当对手利用天赋打球的时候，你好像没有什么太好的针对方式。但是如果你留着高世豪，那么他在进攻端的帮助肯定没有李元宇这么大。尤其是今天几名外线球员的进攻手感都这么的出色，能够与其搭配更为适配的肯定还是李元宇这个点，毕竟他具备着比较出色的高位做球能力，接到球之后呢，也方便他做出更为出色的后续处理决定。不过这一场比赛18投11中拿到了27分，但是他却是经历了一个不太美好的第三节后半段。虽然第三节拿到11分，但是后半段呢确实没有给到他太多的得分机会。青岛这个时间段呢还是维持了第三节后半段的一个阵容，但感觉决胜阶段啊其实尽量减少他们的休息机会。洪中华三分球的出手没有命中，我感觉这个回合之后啊，青岛队就要进行人员的轮转了，拿上林伟汉，这无疑是一个比许家涵更为成熟的选择，最起码进攻手感和防守端你要保一个。防守呢还是出现了漏洞，所有人的注意力呢都是集中在了上线，其实最接近篮筐的位置呢是邵英伦，他没有及时轮转到篮下去做一个协防的护框。李元宇的三分球也没有命中，这开局的两次进攻呢不知道会不会意味着青岛队这一节比赛的三分手感不会像大家想象的那么出色，还是要人员轮转的。那刚才的这次防守呢更多的是注意力的一个缺失，看一下换上高世豪能不能做一个调整。但其实在防守选位上高世豪显得还是比较稚嫩的，不知道会不会让对手呢抓住这一弱点。这届比赛深圳队想拿下比赛肯定不会选择让布克和沈子杰下场的，这两名球员呢对于球队整体进攻和防守都会起到很大的帮助。何新宁的持球攻，王瑞泽照的不错，顾全顶人的两分，哎呦这都能进，在空中的动作已经变形了。邵云伦自己来吗？没得顾全，可能力量上他有优势，但身高上呢他不占优。哎呦，邵英伦高难度的两分命中，79-80。回过头来，深圳队的速度还是比较快，打一个追身的底角三分球，没有投进。站高位的高手暂时还没有什么太大的威胁。洪中华选择顶人的三分球，这个进攻的处理呢也比较一般。这个时间段啊，林伟汉的作用还是比较明显的，希望他能够尽快上场。王瑞泽的犯规，这是给到了林伟汉上场的机会。如果邵英伦能够持续的完成得分，那么他对于球队的帮助还是不错的。相较于防守的强硬程度，邵英伦呢确实是要优于王庆明，但邵英伦最大的问题就是他在进攻端的帮助实在是太小了，无论是外线的投射还是内线的强攻，他无论是进攻选择呢还是进攻稳定性，相较于王庆明差距是非常明显的。布克的长两分再打进，这对于青岛队来说呢绝对不是一个好消息，因为对手的手感还在，而你开局的几次进攻呢都没有打进，而且都是第三节投的非常不错的三分球。走高位的掩护，赵泰龙这点呢被看管的比较死，挡拆之后呢直接形成换防，哎呦高少没有接住这一球，这样进攻的机会呢又是落在了深圳这一边。何西宁给到顾全，这球要自己来吗？
背身强攻，造成了邵英伦的犯规。青岛队不到三分钟的时间里累积了两次犯规，要记住这是第四节，你的犯规过多绝对不会是一个好消息。而且对手无论是持球人还是内线的进攻选择，对于篮下的杀伤也都是比较大的。给出去，在高位呢，沈子杰没有太大的进攻威力，但他更多的是给布克做这个掩护，三分球命中，84-80，四分的领先。邵英伦，布克这场比赛呢已经是砍下了32分，想做一个身后的掏球。当林伟汉去到篮下想要挑战沈子杰的身高的时候，这代表青岛队的这次进攻呢又已经失误了。布克的抛投这一次没有续上手感，但是前场篮板的争抢，看一下球权最后的归属。裁判第一点呢示意这是深圳队的球权，但这个球权归属其实是挺重要的，如果对手拿到再打进的话，那么比赛的分差会来到6分或者是7分。青岛队想在最后一节再完成反超，绝对不会像前三节那么的简单。当洪中华投不进球的时候，他也不具备张成宇这么好的持球进攻能力的时候，青岛队还是果断把他换下，换上了张成宇。关键时刻的球权归属啊，还是应该判定一下的，因为这个球权对于两支球队来说都是非常关键。哎呦，如果真的是如这个镜头所示，沈子杰在控制下来之后，哎呦，这个角度我觉得给的还是不太好啊，感觉是明显有一个折射的这么一个反应，是不是在林伟汉碰完之后？对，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是在林伟汉触碰之后啊，这球又是打在了沈子杰的头上弹出界，这样进攻球权呢还是在青岛队这一边。在这次防守端呢，青岛队依旧是留下了邵英伦，这个选择呢应该是不错的，就是看如果邵英伦在进攻端连续持续的伤害球队的话，会不会进行一个相应的调整把他换下。接高位的掩护，林伟汉感觉投射的手感呢下滑的比较明显，整个第三节啊给林伟汉歇的时间有些多了。其实作为有机会拿下了一场比赛，其实他可以多上场一段时间，保护下这个篮板。沈子杰呢刚才选择了自己不擅长的进攻方式来终结进攻，这是青岛队的机会。接高位掩护，选择大延误，张成宇想再来到篮下去完成终结还是比较困难的。但是这一球呢好像吹的是布克的犯规，顾全啊，顾全其实这一球他离得比较近，他第一时间呢示意这是一个争球，所以最后呢我们还是应该看一下裁判最后的决定。最近呢判罚经常是出现一些让双方不太满意的结果，最后呢引起了很多场上的争端，也是对整个联盟呢造成了一些不好的影响。青岛队的球权，这一档进攻剩下的时间呢不是很多了，这个点如果再发动不起来，想最后完成进攻呢还是比较困难的。林伟汉自己来顶着布克啊，投进了这一记三分球，84-83，一分的分差。林伟汉这场比赛三分球7中5，拿不下真的是对不起他今天的进攻手感。再给到布克，这高位的掩护，三分球也出手没能还以颜色，但是进攻篮板呢是弹在了深圳队的手中，进行了换防，
布克在罚球线附近，险些是一个趔趄滑倒，后撤步的三分球也没有投进，但是进攻篮板啊是在深圳队这一边，顾全打进了这一记两分，三分的领先，连续的后场篮板丢失，这青岛队好多比赛是这么输的，深圳队又是完成抢断，战术的犯规呢并没有实施成功，第一脚的三分球也没有命中，在争抢前场篮板的过程当中呢，荣子峰是和贺新宁顶在了一起。虽说这场比赛呢深圳队是对手，但是我们还是希望伤病滚粗，看一下。感觉贺新宁这一下呢确实是憋得挺疼的，但从他跑的那个位置来看啊，他应该是还能参与到球队的防守当中。贺新宁呢对于深圳队来说是这个赛季比较重要的一名球员，面对赵泰龙，深圳队的防守策略呢是进行一个换防，必须保证赵泰龙身前有人，这样错位的机会呢是落在了王清明的手中，但是后转身的失误又是把进攻机会呢还给了深圳队，给到脑后顾全，他突然下的效果呢没有他在外线投射那么的有威胁，十秒的时间，高位掩护踩在三分线上的三分球，布克这一次的出手选择呢不是特别的好，结果又是在保护后场篮板的过程当中呢，高世豪又是出现了问题。青岛队的这两名内线啊，虽然高世豪的高度足够的高，而且他的封盖呢能给予球队防守提供很大的帮助，但是他最大的问题就在于保护后场篮板。这个孩子啊，好像还没有知道在篮下怎么去卡位。这样的话，关键时间段呢，又是只能拿上李元宇。但是上李元宇呢，他的机动性不足。只要防守注意力啊一旦缺失一点点，就会给到深圳队非常好的攻框机会。沈子杰最后一节呢两次自主进攻的机会抓得太过于简单了，赵泰龙其实第一点是个机会，但自己没有选择出手，赵泰龙不出手这一次啊，我们不知道他的手感是如何的。哎呦，两分球还进，看来手感还在，86-85，一分的分差，这场比赛足够交出。赵泰龙这场比赛呢，已经是砍下20分了，86-85。贺新宁给到第一脚，顾全的机会，三分球还以颜色，89-85，还是四分的领先。感觉深圳队啊，一直是把比分控在了这个分差。青岛队想要追回呢，必须要做出几次有效的防守。赵泰龙这一记三分球上框而出太可惜了，深圳队转换的机会速度还是比较快的，布克来到篮下再突分是个一个失误球，给到张成宇上空而得手，89-87，两分的领先。那这样呢比赛的悬念还在，青岛队选择追一个联防，站罚球线的是沈子杰，沈子杰啊，今天尝试了两次中距离，然后个人的持球强攻呢，又是出现了比较严重的问题。今天深圳队的一些进攻选择呢，是给到了青岛队比较多的机会，在保护下篮板，青岛队的球权，张成宇，王庆明，再分给赵泰龙。自己持球攻吗？其实这不是一个特别好的选择。哎呦，赵泰龙啊，这一瘸一拐，不会是又受伤了吧？不过这一记关键的三分球的命中呢，青岛队的得分是来到了90分，再一次完成了比分上面的反超。赵泰龙刚才这一球呢，在对抗之后，不知道是不是崴到了自己的脚。但从刚才的那个镜头来看啊，其实他落地还是比较平稳的。现在着急的是深圳队了，从领先两位数到从第三节开始啊，让青岛队的手感一直在延续到了最后一刻，
这是给他们留了一个非常大的难题。关键球员是给到了赵泰隆。今天这场比赛，赵泰隆已经是砍下了20分，命中率呢是11中8。作为一名外线球员，而且是一名投手，能够拿到这样的数据是非常不容易的。希望伤势无碍。其实这场比赛最后的胜利是不是青岛队也没有这么的关键，我们最希望的是赵泰隆不要受伤。看一下这个阵容的选择，赵泰隆应该是没有大碍，还是能够坚持出场。深圳队啊，最后几个回合面对青岛队的联防，尤其是球落在沈子杰的手上之后，他几次进攻的选择呢确实是非常诡异，没有选择交球，而是自己来。青岛队惧怕的是他和布克之间的连线，但你让沈子杰自己去埋头进攻，我觉得青岛队是可以接受的。最起码最后几防的效果呢，大家也看到了，真的还不错。12中6，沈子杰这场比赛呢是拿到了12分，数据呢是给到了赵泰隆，6中4的2分球，6中4的3分球，这份命中率啊实在是太过于夸张了。青岛队保持1分的领先。最后的4分钟，赌一记3分球，但是青岛队的篮板啊还是没有保住。沈子杰抢到进攻篮板之后上进这一球，但是青岛队的转换再打进，很关键，92比91。但是这个空中真的没有推人动作吗？真的不能吹罚一个2+1吗？这个要求其实并不高啊。现在站罚球线的是顾全了，现在感觉对手的针对联防的策略是站队，但这一球呢依旧没有打进，顾全的手感呢也不在。关键时刻青岛队一定不要着急，打的是成功率。张成宇的急停2分球，这个进攻选择就一般，尤其是面对对手多人的防守啊，其实这球多倒一下又没有什么太大的问题，还是站罚球线。但是顾全往后撤一步给到对手突破的空间，没有完成抢断，再给到顾全。青岛队轮转上人的速度还是比较快的，再回去找人。布克的单打突进去，李元宇的胳膊啊还是短了一些，但是青岛队防成了这一球。张成宇的上篮，哎呦，你这种的进攻选择时间还多啊，打不进就吃到对手的转换，打不进就吃到对手的转换。青岛队输了这么多场比赛，难道打到最后还不明白吗？布克这场比赛已经是砍下了34分了，他这相当多的分数呢都是因为青岛队打不进吃到对手转换所导致的。林伟汉关键的3分球命中，95比93，2分的领先。其实这个进攻选择你很难说它是好的，但最起码这球他打进。打进这一球之后呢，青岛队领先2分。回到防守端，可以说是每一个回合都足够的关键，看青岛队怎么去把控的。其实理论来说呢，这场比赛深圳队的体能负荷不应该这么的大。不过顾全呢已经打了不过布克呢这场比赛已经打了39分钟，顾全是37分钟，贺西宁呢也是37分钟。可能对于他们个人而言，这样的出场时间呢他们的体能有些坚持不住。林伟汉这场比赛8中6的3分球命中率已经砍下20分了。布克借掩护之后的3分球，稍微有些杀人诛心了。1分的领先，青岛队落后1分。张成宇持球，快速的选择交球。张成宇这球要自己来吗？借高位的掩护，张成宇的失误啊！96比95，依旧是深圳队的领先。这一防非常关键，布克进来的还是比较轻松，而且直接找到了空位。不过空位的3分球依旧没有投进，这样青岛队还会有机会。快速的给到前场，王卫泽接球。
直接攻击篮筐打进，97-96，一分的领先。剩下的时间呢，不足1分20秒。不过这段时间的手感还在，青岛队一定要做好相应的防守。林伟汉在跟没有任何的问题，沈子杰的强攻，提前是吹罚了犯规，要送沈子杰上罚球线。沈子杰呢，这一整场比赛做了很多匪夷所思的进攻感觉，做了很多匪夷所思的进攻选择，但是来到这个回合，他做的是正确的，也是致命的。不过沈子杰呢，这场比赛没有太多的走上罚球线的机会，此前的两罚呢是两罚零中。我们来看沈子杰能不能给我们一丝机会。第一罚不进，那么就算罚进这一球也是双方打平，青岛队机会还在。1分03秒，这球还是罚不进，但是在争抢篮板的过程当中啊，青岛队的后场篮板保护又是出现了严重的问题。其实我们可以看到王启明第一时间是上去卡位了，但是感觉运气总是和青岛队的进攻运气呢总是和青岛队稍微有些偏离。不过这次是犯规在先，不用送对手上罚球线。保加外发球，防守选择没有任何的问题，借高位的掩护，这球青岛队没有选择往外面去跟，但是呢这边李元宇的站位呢还是稍微的偏靠上线了一点点。李伟汉奋底角，王维泽突进去寻找机会，再给到王庆明的三分球没有投进。做好这一防，做好这一防，青岛队还是有机会的。98-97，现在的防守对于青岛队来说就是一场博弈，因为对手肯定还是选择利用这个掩护的组合提前的犯规。不过这一节比赛呢，深圳队控制犯规控制的不错，这才是本场比赛的第二次失误。这么说呢，进攻的机会还是在青岛队这一边，很关键的一个失误球，如果仅仅领先一分的话，青岛队完全是有机会通过一次进攻完成比分上面的反超。两分不嫌少，三分不嫌多啊，这是一个非常关键的时间段。赵泰龙下去休息了一会儿之后呢，重新上场，换下的是王瑞泽。关键的一次进攻，青岛队选择来叫这个暂停了。青岛队呢，能与有外援的深圳队鏖战到最后一刻，已经是非常让人感到欣慰了。虽然关键时间段呢，青岛队出现了一些无谓的失误，一些无谓的进攻选择，不过关键时间段呢，青岛队还保有希望的机会，这就是一种进步。深圳队这一次的关键球员呢是给到了沈子杰。其实如果沈子杰多斟酌一下自己的出手选择的话，这场比赛不会让深圳队打得这么艰难。能够造成现在这个局面呢，也可以说是深圳队给了青岛队比较多的机会。青岛队的手感呢确实是这场比赛的决定性因素，但是这场比赛的辅因你要认真去找的话，是能够找到挺多的。关键时间段，林伟汉就是球场上的灵魂。从投篮来看呢，无论是最后一攻，你是让赵泰龙，还是让林伟汉，还是让李元宇去完成终结，其实大家心里都能接受，也包括王庆明，这是球队非常有资历的大心脏球员，他有挺多投进关键球的经历，青岛队给他呢也是可以接受。也是希望张成宇如果球权落在他的手中有机会的话，尽量的来观察一下队友的位置，而不要选择矛头去攻。这个时间段呢确实也没有选择让张成宇去持球，险些是一个抢断，
控制回球权，但这个进攻时间确实剩的不多了。林伟汉呢，感觉这个时间段体能是受到影响的，这样最后的进攻时间呢还剩下 8.4 秒钟。看一下青岛队怎么选择，出来接球，林伟汉接高位的掩护，再给到张成宇，这球没有接稳，重新拿回球权，勉强出手。哎呦我的天哪，青岛队张成张队的手里，到了关键时间段呢，他可能就是把控不住。不过青岛队呢，能与深圳队这样的季后赛劲旅僵持到最后一刻，一方面呢是青岛队今天的进攻状态确实好，另外一方面呢也是在一些方面呢展现出来了青岛队的拼劲。最起码在上半场落后的情况下，青岛队呢并没有立即去放弃比赛，而是利用自己坚韧的防守和进攻呢不断的追回。那么最后形成这样的结果呢，遗憾肯定是有的，但是呢这就是比赛，这就是竞技体育，我们也确实不能再去多说什么了。感谢各位的收看，让我们下场比赛再见。
好啦，98-97咁啊，深圳马可波罗最终咧，哇，险胜青岛啊！咁其实咧，你话从两支球队嘅排名嚟睇咧，深圳队系领先好多嘅，而且喺比赛过程当中咧，曾经亦都有试过双位数嘅领先嘅。但系点解打到咁胶着咧？嗱，睇翻啲统计就知噶啦。其实今日呢场比赛咧，青岛佢哋嘅三分命中率非常之高啊，48.6%。咁而马可波罗方深圳方面咧，得30.8%嘅啫。三分球咧就属于两支球队一个嘅技术上面统计一个分野，但系总嘅嚟讲。其实深圳今日佢哋嘅失误都唔少啊，有15次嘅失误。若然唔系最后一攻，我觉得青岛佢哋嘅执行麻麻地嘅情况下咧，其实最终要唔要打加时或者会唔会输都好难讲嘅。总嘅嚟讲咧，呢个赛季嘅深圳队其实佢哋嘅进步都好大，特别喺防守端。但系喺今日呢场比赛咧，我哋睇到例如咧喺篮板咧，今日我哋控制得几好嘅，但系都俾青岛攞到11个前场篮板。仲有就系喺一啲嘅阵地战嘅情况下，喺做一啲嘅传接球嘅时候咧，其实。都好容易俾人哋短波嘅，咁其實我仲記得啦，阿邱幾有指導咧喺場面都講，喂，將個戰術跑完佢再傳波啦。咁其實呢個亦都講緊咧，就喺陣地戰嘅時候，深圳佢哋對於戰術嘅執行力咧，喺呢場比賽有那麼幾個回合做得唔係咁好嘅。咁當然啦，你話青島今日係咪有部分球員佢哋嘅發揮係超常咧？我覺得係嘅，好似黃瑞澤啊呢一個嘅大學球員，今日雖然得9分，但係佢喺上半場有關鍵嘅壓哨，咁我洪仲華咁咁嘅12分，同樣地佢今日亦都係喺進攻端咧俾到深圳好大嘅壓力。但係點講都好啦，今日呢場比賽深圳都叫贏波，不過喺對面全華班而自己深圳嘅外援攞到37分嘅情況下，都係險勝嘅話，其實值得球隊去深思或者去總結嘅地方仲有好多，亦都希望深圳隊喺之後嘅比賽咧可以越打越好啦。咁我現場舞台係咁先，係咪你可以交翻面膜室？好，謝謝。
有没有